电脑前的小精灵们，你们好！很高兴啊，我们能够在这一关当中和大家见面了。那么我们在之前的十一和中秋双节当中，你都有怎样的收获呢？那么在今天的穿越横时机当中啊，糖果老师要和电脑前所有的小精灵们，我们一起去加强自己的功底。那么一提到咱们的文学功底，我们就不得不提我们小升初也好，中高考也好的一个重点，也是一个难点了。那么这个难点呀，它就是文言文。那么提到文言文，你能不能先告诉我什么叫做文言文？古文。哦，指的就是古文，古人说的话，古人写的文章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么其实呀，文言文它就是我们中国古代的一种特定的书面语言，那它呢也是咱们现代汉语的源头。你要知道啊，咱们中国呀，在1919年以前，所有的文章都是用文言文写成的。就像刚才小墨迹同学说的，其实说白了，文言文就是古文，对吗？那为什么咱们从三年级的时候就要开始学习文言文了呢？因为啊，咱们要为高年级的学习打下一个坚实的基础。你看，比如咱们到了小升初考试当中，甚至说远一点，咱们将来到了中考和高考的时候，都会有文言文的考察。比如高考当中啊，会给你一篇800字的文言文，而这些文言文呢，都不曾是我们书中学习的。那这就考察到了咱们的阅读和理解文言文的能力了。那到时候啊，到时候我们考试的时候，有许多孩子觉得文言文太无趣了，太难了。其实呀，并不是这样的。那么今天这一节课呀，糖果老师将和大家一起分享一些有关于学习文言文的小妙招。那我们现在啊，首先来到了古今穿梭经，去了解一下古代的人说话和咱们今天有什么不同呢？比如说啊，这个咱们现在所说的语言，那我们都知道一句话是由一个词语或者一个字组成的，对吧？对。那咱们今天所了解到的一些字词，它在古代的时候可不是这个意思。比如说这个江字，今天我们都知道它什么意思呀？江河。江河，对吧？那么你能猜猜它在古代的时候指什么吗？江水和江河。它意思差不多，对不对？太棒了。刚才小墨迹同学说，在古代的时候啊，这个江它有一个特指，它只能指长江，对吧？那比如说咱们这个二年级的时候，你写的最俗的一句话就是我家门前有一条小河，或者是有一条这个小江等等，对吧？对。哎，那么在这里，如果你是古人的话，他们一定以为你们家坐落在长江的附近呢，对吧？那同样的道理，刚才咱们说到了河，我说我家门前有一条小河，河指的这是什么意思呀？河流。啊，河流，河水，对吧？那如果在古代的时候，你知道古人会以为你家住在哪儿吗？黄河。太棒了，黄河的附近。那差距实在太大了，对不对？那么现在啊，咱们再来看一个字，我们来看病这个字，今天什么意思呀？疾病，生病、哦、生病了。比如说啊，这两天糖果老师感冒了，我就可以说我怎么样了呀？生病了。那如果啊，在古代的时候，你想表现出自己最近不健康，你啊有一天想去跟老师请假，你说啊，这个糖果老师，我今天生病了啊，我下午的这个自习晚来一会儿行不行啊？老师一定吓坏了，知道为什么吗？不知道。哎，你平时感个冒发个烧，怎么吓坏了呀？因为啊，如果咱们真正的穿越到了古代，在古时候，如果你说自己病了，那是什么病呢？就是大病的意思。比如说你已经病入膏肓了，爬不起床来了，大病了。那你说你跟老师我生病了，我是不是会吓坏了呀？对吗？你看这些词啊，其实我们统称为是一些古今异义的词。异呢，指的就是不同的，对吧？古时候和现在他们是不同的意思。那咱们再来说几个好玩的。你看这些都是字，对不对？对。我们来说几个词。妻子，大家并不陌生吧？现在妻子什么意思呀？
老婆。老婆，嗯啊，就是没，就他就是妻子的意思，没有任何其他的附加意思，对不对？对。可是，在古代的时候，如果呀，这个有一天，那你爸爸的朋友呢？啊，或者是啊，你爸爸的朋友过生日，让爸爸带着妈妈和你一起去他的宴会上。那在这里呢，爸爸就会说，我要带着我的妻子去赴宴。如果是今天，那你会很伤心，因为呀，爸爸只带妈妈不带你，对吧？嗯。可是在古代的时候啊，妻子不仅仅指的是什么呀，现在咱们说的妻子，还有孩子。孩子，这是我们说的词，和今天也不一样，对吧？那你看，在成语当中啊，比如咱们都知道那个寓言故事亡羊补牢，对吗？嗯。这个亡是什么意思呢？丢掉。亡，如果今天是什么意思？死亡。消失了，死亡了，对不对？可是在古代的时候呢，它就是不能是丢，不能是丢掉，而是什么呀？丢失。丢失，逃亡的意思，对不对？嗯。那你看，如果啊，你没有真正的去了解古代的文化，我把亡羊补牢解释成了这个羊死了再去补牢，那行吗？不行，一定是羊丢失了再去补牢，对吧？那这是我们刚才所说的一些古今意义的词，你会发现，哎，原来呀，古人说话挺好玩的。那以后我在请假的时候，我想说我生病了，我可以跟老师怎么说呢？嗯，你说小病古代人会用哪一个字去代替呢？急，对吗？嗯。啊，我或者是恙，我微恙啊，老师，我今天有些微恙，或者我有急等等。那么这是我们刚才所说的一些字词。其实呀，咱们今天所看到的一些小故事和古人的世界呀，也有着不可分割的关系。比如说啊，老师跟大家分享一个人发生在他身上一个小故事。这个人的名字呢叫做王戎。说啊，这个王戎啊，他7岁的时候，有一次呢，他和这个其他的小朋友一起结伴出去玩儿。这时候啊，他们走在路边的时候，哎，就发现这个路边呐，有许多的这个李子树，而且李子树上呀结满了李子，那个李子多了呀，把那个树的枝条都压弯了。这时候啊，其他的小朋友看见李子高兴坏了，都争先恐后的爬上树去摘李子，只有王戎他按兵不动。哎，那其他的人呢很好奇，有的大人就问他，这个王戎，你为什么不和其他的小朋友一起去摘李子呀？你知道王戎是怎么回答的吗？嗯，不知道。嗯，他说啊，这个李子在树旁，但上面却结满了李子，此李必定是苦的。哎，你们说说，为什么王戎会这么说呢？李子在树旁，上面的李子为什么就是苦的呢？都没有人摘。哎，如果这个李子它是甜的话，那你想想，你吃的这李子特别好吃，你可能摘一个就走掉吗？不可能。哎，我多摘几个，给爸爸妈妈、爷爷奶奶都带回去，对不对？那李子是苦的，你上去尝了一个，发现是苦的，其他的我便不要了，对吧？那你说王戎他是一个什么样的孩子呀？很聪明。很聪明，善于观察，愿意动脑筋，对吗？对。那这是这个小故事，杨老师把它翻译成我们今天的话了。那么它在文言文当中又是怎样的形式呢？嗯，你现在是不是好奇极了？嗯。比如说，咱们再来说一个，大家都听过拔苗助长的故事吗？听过。都听过，对吗？嗯。哎，那么我们也知道这个小故事，也知道拔苗助长的这个人呢，他太急功近利了，是不是？可是这个小故事在古代的时候又是什么样的呢？我们今天呢，就在疯狂阅读屋当中去看一看这个小故事的原型，好吗？嗯。那记住了，你看，在咱们的疯狂阅读屋当中啊，有许多的小妙招，你一定要每一个环节都跟住糖果老师，好吗？嗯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现在啊，我们看见了这个小故事，哎，那我们第一下要做的事儿是什么呢？先通读。疯狂阅读屋，我首先要疯狂读，对吗？嗯。哎，那么咱们的这个疯狂读啊，其实糖果老师又称之为是傻读法。什么叫傻读法呢？我先不管3七21啊，有一些我不认识的字，我先把它画下来，那么继续往后读。那咱们现在先来第一次读一读，好吗？嗯。小莫莉同学，你来读一下。嗯。
揠苗助长啊，揠苗助长，继续。宋人有闵，其苗之不长而揠之者，茫茫然归，谓其人曰：“今日病矣，子助苗长矣。”其子去而往视之，苗则高矣。高矣，好。丁小泉，那你又是怎样读的呢？你看咱们第一页呀，真的是傻读法了。可是咱们不能总傻，对不对？我们要变聪明。那他刚才在读这篇文章的时候发错了几个音，你能回答上来吗？第一个啊，什么苗助长？孩子们，是呀还是呀？几声呀？呀，四声，对吗？首先呀，咱们要养成做笔记的好习惯，揠苗助长。哎，那么揠苗助长他又说了，宋人有闵，其苗之不长而揠之者，跟梁老师咱们一起读，茫茫然归，谓其人曰：“今日病矣，子助苗长矣吗？”